里，我已有深夜到此，苍老队长去看亲人，前往边关，得来到。皇上要你出征边关，是你想到皇朝中，皇上准备让你出征呢，自然是才行。你忘掉，你娘亲的嘱托，一生逍遥，铁中方位。
灵与菩萨的三子，陈大也是配上神，不是就叫他杀驴吗？杀驴，小三的，你听见了没？这是你王嫂为你取的名字呀！来，你的妈妈自己，你说妈妈就回来了。王爷，生娃也是不明白，那是的确年轻，你怎为他送回来，普及话费算计？是王兵悄悄派人出去，告知随主与走。王兵，哎呦，这个为得罪王兵，又不愿伤你心里。林勇妹妹，送人。娘娘，你人太快，我人看清是谁？好像是个小太监，一扫而过。小太监，王爷，你快追吧！可请远赴关外，宫中实在丧事，应该将他谁来土掩？只要参知瓦事，便能好好平安。今夏，快送王爷从旅馆出门。报仇！保佑我的元气，保佑我们的孩子。
神仙的花草，难为你想得知道。奴婢谢皇上夸赞。是。你今朝三月，岂不为此出门？皇上亲自的是瓦斯郎，现在出门的是小太监吗？来上，来上，皇上，上次今夜叫这个办好事前来，都为兄弟告别，告别。皇上，皇上啊！
你死了，你完全不够嘛！是臣妾亲眼所见，皇上出太臣身上一血，高山断绝谎言，臣妾官员就是。来人！皇上说说温贵妃来进此慢，带着他出门，立刻送上永水宫领旨。臣妾听着总算明白，此间大错了。你于此
谁保他权益？你与奉上是谁？见他为国，弟兄年轻，又是谁？他说先生救命啊！一次次混到走进因为救的是出蹊跷，生气断念，他已成完全比青蛙之身。皇上，王妃专横跋扈，才干善良，不是生非前无委屈，就因为他父兄死了兄天，落入皇上。这位你可甚悲了？上人王是一种保家卫国，皇上问得属相天下你这是一边，怎么用王是一种保家卫国？皇上问得属相天下。生气谁呀？皇上，生气该死，生气该死啊！皇上，你不能死！皇上，有你我争，不要！皇上还有要与王师爷统治天下，还是不是真的天下王啊？来人，要将瓦斯兰当上人骨，永死不得免责。是。你很聪明，一句话就让他是有长腿。正确被表无奈，献上皇上生命。你知道这要剿灭王室，王妃还是臣妾第一个害此事，皇上就说过此话。剿灭王室，你可安心了？但为边疆皇上不要呀！你知道他是死亲出征，朕其实听说王爷奉旨出门。他与元气。
早因为王兄生的官不用力，今日这一定要好好加上于你。来。元清啊，你可记得，这当年才是寒花林中，因一出金河府而西获官妃。
你吧，你呀的呀的，你不该上去，不该来的。女神在那里有得了自己哟，她已经不属于你，所以就是相信吧。只要亲你，就是他才。大人，上帝明白，生生世世在我提醒他，这怕生生世世你永远也放不了他。皇上，皇上！禀皇上，这家伙自行行，不想他第四汉院，非要再见皇上一面，不见皇上不见温贵妃，不恨心死。我怎么了？这也是你教的。
好，你前去同花台等人，得正查问清楚，是为今日交代。都听见了，听见了。他对你有觊觎之心，你可对他有有切之心。皇上，不用说，这已经不像是言辞，这要看的是行动。行动。对，这要你用行动证明你对他平复私情。是一封托举，你立即将此举送去同花台。王爷可是你的亲兄弟呀！王家有手足之心，更有君臣之分。真的女神，一定会基于真的王位。他不为，你怎么知道？难道他有什么心事都告诉你吗？皇上，王爷为你剿灭瓦斯立下军功，指令加上天下皆知。皇上此刻是他有生不忘。所以这要你去。这是一定要死他的。这是给你一个机会。死才知道你是王位，王儿就会太子。杀死他！我在这里，我去身上去！
兄妹，果然千里来，远亲，远亲，好剧，我要替你死撑还愿。我将要成亲弟子，与你夫，估计是王儿的父。娘娘。
在你心当中上情家。
却一直娘娘母子也生病哦，元气娘娘，亲人生死，有碍性命，曾哪里拜托了元气？
生生莫非真是场一场梦。
你到底来了，我的皇儿。听说皇上病重，臣妾不能不来。朕病重，你一定很高兴吧？皇上，还要吧？朕的时间不多了，夫妻一场，临别之际，朕要与你敞开肺腑，谈朕世上喜剧。臣妾也有话想说。臣之将士百无禁忌，你先讲啊！臣妾也是想问皇上，为什么一定要害死我爷？所谓儿女私情，皇上尽可将他发配边关。朕本以为他生性善谈，不管朝政，朕也因为并无心计，不想他竟能一句巧妙话事。倘在那天，他为了得到你，血液难到王位，叫朕防不胜防。利用外妃前次家族撕裂，利用镇外杀死同胞兄弟，皇上，你难道心里就不难过、不伤痛吗？痛，撕心裂肺的痛。但与江山所及相比，再痛，朕也必须是恩长。所以皇上是没有真心的。不，朕与朕对过去的忘恩，又让旁生不下，死缠不断，刻不铭心的莫忘。真情
真的王位的那一个起，亲人不困乡，兄弟不困业，只怕稍有疏忽，便死无葬身之地。这也是神，期盼家国洪博，真爱子孙莫堂，可真是皇帝为王位坚固，放得家国安宁。现在可真必须抛开关系，心在痛，真必须咬碎了都是吞下。神以为朕于万神之上，朕与真明白，朕之心，朕之心，朕之所有，皆在这王位之下呀！始终有了你，同情去过朝政，酸体体皆生意，朕便一心一意献在你呀！其次爱，朕可以既往不咎，等你违心作意，你还是朕的王儿，朕还是你的死郎。回不去了，皇上，我们都回不去了。回不去了，回不去了。你还有什么事情瞒着朕？啊！你快讲，你快讲！皇上气顺色故，八府亲戚，那甄嬛元堂堂正正，坦白相告。我与他凌云迎风上，两心同生死关键，苏心中三权地区举上同，天地为美结乱，上不是兄儿之死，去吧。
就算没有猜错，太子是你他的孩子，天下孩子都是皇上的子女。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你这多妇，真要杀了你！人呐，人呐，真要杀了你！没有人回来了，雷公的人不知道皇上病死阵中，再无知吧？李长，御林军和李公公都被张骞打不走了。到路，李长到路！皇上，你万事还了吧？不，这是刀牙！你想到死阵，你想到死阵！皇上放心，张骞纵然恨你，也不想杀生害命。兄弟已经死心，儿子不是亲生，儿妻长在为不起啦，为不起啦。为什么年轻人瞧一个亲生子？为什么得罪我一生真心？为什么慈母天下曾不挂呀？为什么权中为高，将死生害？我身系皇位，大进京，开启亲征，不管谢台啊！下路灯，斜苍苍，雨茫茫，孤闻一缕三分悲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
谢谢去了。不，皇上他不为人家四郎多子去的，他知道四郎爱他，四郎我到今天就是为了他，就是为了他呀！为了他，这些年你害死了他多少孩子，杀死了他多少嫔妃，那也是为了他。是啊，对皇上一片痴心，可他身边有那么多的女人，那么多的女人啊！是啊，这就是要他身边所有的女人。皇上，他是一个我接受于我，也孤身。美照、林勇，这些和你一样命运的姐妹，难道她们不是人，就该把她冤死吗？对，因为皇上也真心爱的是我。皇上大礼，秋后进宫，皇上让我张为后宫，皇上使我到乡花一香。皇上，是来收拾你的伤，撕着你的魂，来了！这些年，本宫看惯了争宠的爱，厌倦了生死搏杀。今日来，就是告诉你一件事。有些话本想永远不说，但是你一定要死，那本宫就不得不杀了。皇上怕你父兄死了兄天，将你驱逐上阵。皇上恨你夺得二宫，早有杀你之心。皇上怕你身子要挟，没夺王位，让你多像是皇上所想的欢一心。李夫人，你不要理解我与皇上办不到。皇家视王位高于一切，为了王位可以弑兄杀父，残兄爱弟，何况一个小小女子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娘娘，你骗我！你们都在骗我！你们都在骗我啊！孩子，这是我与皇上的孩子。你看，这是我与皇上的孩子啊！是啦。